来换个话题，最近呢还有一件事情啊，也是引起了大家的关注，那就是马思乌和孔令辉的爱情。他们两个呢已经有11年的感情了，但是我们都说合久必婚，要么就是合久必分，但是呢非常遗憾，他们俩的感情呢是走到了尽头。最近呢也是马思乌啊亲口承认，要说这两个人在事业上呢可以说是非常的顺风顺水了，但是呢在感情上却是一波三折。我想说的是，我一个人生活很久，有一段时间了，我在试着慢慢的，接受我自己生活的一个状态。无论如何，我们都支持和为你加油。你说的我立马都想哭了。现场马思乌的一句自己已经一个人生活有一段时间了，似乎已经承认与孔令辉结束了11年的恋情。可是就在马思乌泪洒发布会的前一天，同样是星际今夜天使降临的发布会现场，马思乌却对感情话题避而不谈。有传说说你跟孔令辉的怀孕了，分手她怀孕了。你听我说，是两年还好了吗？大家澄清。我不想说澄清任何或者怎么样，我觉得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嘛，如果有一天我能像小冉一样有一个特别好的消息，我真的会觉得是个很幸福的事情啊！我希望下部戏吧，杨洋导演在拍戏的时候也有这个福利给我。马思乌与大自己6岁的前奥运冠军孔令辉第一次见面是在一场代言活动，但是真正认识则是在2002年，同样是奥运冠军的刘国梁生日会上。生日会后，孔令辉便对哈尔滨老乡的马思乌展开了追求的攻势。我在电影学院嘛，他说你下来一下，我就下去了，他开了辆车就来了，前前后后没有5分钟，他下了车开开后备箱拿了一袋子东西放在地上，他开车走了，我看着都没反应过来人已经走了。那礼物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些衣服，但是都是我穿不了的衣服。我从那会儿起我就知道他喜欢高个儿的，因为衣服全都是按照1.7米买的。因为工作原因聚少离多的马思乌和孔令辉，从2002年相恋至今的11年间，分手传言不断。最近更有媒体透露，两人分手的原因是马思乌恋上小自己8岁的男演员魏大勋。他是我们组的演员，好吗？那天是我跟杨洋导演咱们一块去吃饭，今天我还没来得及跟你说呢，就拍到了之后就是这么说的。其实我在生活当中我像男孩一样，我身边的朋友特别多，尤其男闺蜜极多，所以可能接下来可能还是看到跟别人吧一起吃饭什么的。所以男闺蜜比较多，那你的男朋友会比较吃醋啊这样？我觉得是两码事儿吧。你也有男闺蜜啊，你回去问你男朋友你就知道了。曾经面对流言蜚语却彼此相信相互扶持的马思乌与孔令辉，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两人劳燕分飞？播报记者拨通了两人的电话，孔令辉一方始终无人接听，而马思乌也选择不回应。而在仔细回看马思乌发布会现场的视频以及往日的采访，似乎两人的分手也是一种无奈的选择。你们两个人不想给自己一个结果吗？肯定都想，如果要不想早就拜拜了。这个东西呢也问了我无数回了，说你究竟怎么样，都好10年了，你还在等些什么？不知道，我无法回答，就是在等什么。我们也不等什么，可是就像每次我都会说，我说随缘吧，因为人说随缘的时候肯定是有很多无奈才会说随缘。既然都已经结束了，那就期待有新的开始吧。